新的餐馆开业，需要庆祝一下。穆斯林也可以来这边吃。我们是被他们邀请过来开的。来，老板娘是吧？但是所有的这些餐馆不开空调，那是左脚卖给谁呢？这个芽菜鸡，分量也相当不错。结账多少钱？那这个价钱怎么样呢？那么这个就是全部的地契资料啊，经过这个买房9年时间的漫长等待，终于拿到了这个非常宝贵的东西啊！那今天非常开心，那需要庆祝一下。正好呢，森林城市的这个 Transportation Hub 交通中心啊，今天有一家新的餐馆开业，下午啊，等一下啊，我就去那边啊吃点好的。好了，又回到森林城市的交通中心了。那从今天早上8点半出门，到现在已经是下午1点半过了。那这个拿到了这个地契之后呢，需要庆祝一下。那现在就去这个今天新开张的这家珍宝怡宝芽菜鸡沙河粉啊，把这个镜头转过来啊，江爆怡宝芽菜鸡沙河粉啊，看到这个门口啊，有很多的这个花篮啊 ，No pork no lard， 没有猪肉，没有猪油啊，这样的话呢，这个马来人啊，穆斯林也可以来这边吃啊。那就过来看一下啊，这个门在这边，这个门口有好多的花篮啊，开业大吉啊！我原本想这个点应该吃过午饭，应该人不会多，哎，原来里面人还是蛮多嘞，不少嘞。找个座位，找个位置，要不就坐这里吧，哈，就坐这里，坐这一层。生意还不错哦，生意还不错啊。那边是哦，好像是要去那边点吗？还是怎么样啊？请问要到那边去点吗？哦，要到前面点的。哎，一位老板是吧？啊，专门过来捧场。今天早上经过的时候，那个是你妹妹是吧？啊，是。她说你们今天开业。然后我说我办完事过来，今天对我来说一个重大日子，为什么知道吧？我森林城市业主今天拿到地契了，哇！买房9年，恭喜你！漫长等待，然后我也恭喜你，然后我说正好你们店开业也算为我庆祝，也是好，因为这一边没有什么东西吃，对，我们是被他们邀请过来开的。来，请教一下，我请教一下哈，你们总店在怡保。其实我们可以这样讲这个的著名是在怡保，我们是怡保人哦，在那边注册的 register， 对，好，然后也有其他地方也有分店吧？有，一下子。好，行，你吧。你先做一下。好，行。我先忙。要去前面点吗？不用，好，我就坐在这里等他。好，有 menu 吗？有，好，他会过来吗？好，来把这个加起来，跟老板说我顺便拍个 video。好嘞，可以。先把我的这个背包拿出来这里面就是今天的成果。我们家屋子的这个地契分成地契在里面，非常的宝贵啊！待会别忘了啊。我以为要去前面order不用就在这里，等这个店员过来。你好，请问有 menu 吗？每年都没拿。没有 menu 是吧？那简单介绍一下吧，就是上面那些是吧？上面那些有鸡饭是吧？就是你们最有名的就是芽菜鸡是吧？那这个芽菜鸡是需要怎么点？你要套餐的，这个也有。你要单点鸡肉、芽菜、羊角都可以吃。那个套餐里面是包括芽菜、鸡肉，饭或者是河粉，但是你们是不是河粉更出名一些？好。芽菜也是一包。那就我来个套餐吧。要河粉啊，但是你河粉少给我一点，多了我会浪费，因为不少。
比较出名，罗汉果是不是？罗汉果没有加糖吧？加糖呀，就所有饮料都加糖。那不好意思，因为我喝不了有糖的饮料。咖喱酸梅是酸的。哦，那应该也有糖，有算了，那有糖就算了，好吧？那就这样。好，谢谢。好的，那现在已经点好了，点了一个这个套餐，然后还有就是另外加了一份这个羊角豆，我也没问价钱啊，待会他出来的时候我看一下这个总共花多少钱。然后呢，我就问刚才这位大姐啊，这个拿这个菜单menu过来看一下，她说现在实在是还没有，是因为今天第一天开张嘛。可能是因为今天第一天开张啊，可能是比较仓促的关系啊，所以就暂时没有那其实我太太是很喜欢吃河粉，然后这种芽菜鸡呢，那它这个鸡呢其实就是白切鸡了。然后怡保这个芽菜呢是非常有名的，据说啊，怡保那边的这个芽菜呢，它是用我以前是看到这个网上有介绍说，它那个芽菜呢是用山泉水来发的，然后就这个味道啊、口感啊会特别好。那至于说他们这一家这个怡保芽菜鸡正不正宗呢，我也说不上，因为我也从来没有去过怡保。然后刚才问过老板，就说他们这个公司呢是在怡保那边注册的然后在其他地方也有分店那我待会呢主要是看一下它好不好吃，味道怎么样把这把给放下来。好，现在就是慢慢的等待。我刚才还跟老板说呢，我说你们今天开业正好我今天是拿了这个地契也算是你们帮我庆祝了，所以过来捧场。像今天早上我从这经过碰到这个老板的妹妹就是因为我一边也在拍视频嘛，然后就无意中我一边拍一边说，然后就这个老板的妹妹就跟我说他们今天开张，然后说今天开张我一定过来捧场。这一家怡保芽菜鸡沙河粉呢，目前正在装修中，应该很快就好像装修都差不多了吧，应该就快开业了。今天开张老板娘是吧？我哥哥。你哥哥是老板这么巧。我今天要去那个什么登高贝，你下午开张吗？啥时候？有中午哈。开到晚上。好，那我下午过来捧场。好，到时候帮你顺便拍个视频，不介意吧？好，拜拜。那说到做到，言而有信所以我就来了。这些是蘸料这个是辣椒酱。这个是辣椒，这个是什么生姜、葱油之类的吧？待会要蘸这个芽菜鸡拿来蘸。现在因为已经快2点了嘛，是吧？我看一下几点钟现在是1点45分其实这个点呢，应该大多数人都已经吃过午饭了那所以相对来说是有一点点晚了但是现在还是基本上算是坐满了除了我身后有2张桌子还是空的之外，前面这些都有人坐都有人坐，说明还是有蛮多人是今天这个开业专门来捧场。刚才也没忘了问这个开业有没有什么优惠这不过无所谓了，没有优惠反正该吃就吃嘛，对吧？庆祝这个拿到地契这么大的事情，那也花不了几个钱。这一家呢，我觉得以后很大机会还会再来，为什么呢？因为整个这个 transportation hub 这个交通中心这一边餐厅这个餐馆还是蛮多的，这个加起来可能也有那么5、6、7、8家吧。但是所有的这些餐馆它都有一个特点，就是不开空调最多只有风扇。但是像这么热的天呢，说实话没有空调我是真的受不了，所以其他那些店我从来没有去光顾过。
好，现在这个我看一下这个哦，这个不能拉近了。哎，试一下可不可以拉近一点啊？看能不能拉近一点。啊，这个拉近一点，来，拉近一点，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上面的这个餐牌啊，看一下，来，从左到右看一下啊。A B C D E F G H。A 白灼鲜油 ，B 黄金右脚，哦，它这个还有意思，它那个鸡脚那只是专门是右脚啊，左脚还不行，那是左脚卖给谁呢？不知道啊。C 怡宝芽菜 ，D 荷兰鸡，那荷兰鸡应该是它这个鸡的品种吧？然后羊角豆，羊角豆其实也就是秋葵啊，应该是凉拌的。然后 F 酱汁大虾鸡天下无敌。H 冰雪聪明啊，这个是这个前面的餐牌，总共有8样东西。那个冰雪聪明是不是就是河粉呢？不知道啊，看不清楚啊，不知道。然后我们再把这个镜头压低一点啊，看到它那个橱窗那边啊，橱窗。这个待会我看看我是不是可以走过去看一下啊，要么我走过去看一下。反正现在，哎，我这个怎么调不回来了？哎，奇了怪了。哦，来了，哎，调回来这个，调回来这个，来，我觉得这个去这边看一下它这个厨房啊，来看一下这个厨房啊，这个还挺忙的啊，厨房，这个是收银台。这边是在操作的啊，这是一大盘的这个一大盘的这个白切鸡啊，这应该不是我的应该单人的分量没有那么多，这应该是他们好几个人吃的。哦，这种应该就是什么黄金右脚啊，黄金右脚。这是鸡饭。哎，不到自己看的。好，没有。说。啊，这个有鸡腿哈，还有这个鸡身的白切鸡，而且这个看上去非常干净啊，然后吃起来也蛮有信心的。好的，回来，静静等待吧。然后哇，这隔壁点了好大一盘呢，这个白切鸡。哎呀，我觉得这个河粉跟这个鸡饭应该都试一下，要不我跟他说再加一个这个鸡饭吧，因为鸡饭嘛都是用它那个鸡油啊这个煮出来的，应该会特别好吃。然后我本来是想着，平时我吃那个什么海南鸡饭都是这个配这个饭，但是因为他们的招牌就叫怡宝芽菜鸡嘛，芽菜鸡河粉嘛，所以我想着这个河粉我可以试一下，要不待会这个鸡饭单独再加一个鸡饭。好的，我把这个镜头转过来啊，然后放远一点，这样的话可以拍到我这个就餐的过程。看起来这个他们这个生意还不错啊，我这个点了有，我看一下，快来了吧？我已经点了有10多分钟了啊，这个还在等待，说明这个他们这个前面还有很多人在点，先到先得。那我要稍微再等一下，没事，反正不着急。我去看
看一下那个有什么罐装的饮料啊，因为刚才我问他这边有什么能喝的东西，结果所有的那些酸梅汁啊，还有那个什么罗汉果水啊，都是加糖的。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不含糖的罐装的东西，去看一下。好了，我的餐来了，我的餐来了。哇，还蛮丰盛的哈，这个是河粉汤的。对。然后哇，这个羊角豆好大一份哦，比我想象大。这个芽菜鸡，分量也相当不错。我本来说河粉少一点，你们还是给了我好多。等一下我给你吃饱一点。没有，等一下我吃不了，不要怪我，因为我都跟你讲不能吃。好，谢谢，谢谢。给我摆的好漂亮，好整齐。好，这个汤河粉就先放一旁吧。这个尝两口，尝味道。那还是先来这个鸡肉啊，芽菜鸡。芽菜鸡嘛，芽菜鸡，那芽菜在前鸡在后，那我就先尝尝芽菜。它这个芽菜啊，非常的爽口，真的跟我从超市买回来的芽菜自己烫一下的那个口感不一样。然后它这里面是有香油的，好，试一下这个鸡肉。那鸡肉呢，给了我一个翅中，一个翅根，还有其他的一些部位啊。好，试一试。这个要蘸哪个呢？先蘸这个不辣的，分别来吧。先蘸这个不辣的，这样试一试。这里面有葱应该还有生姜末。然后我刚听到这个老板他刚在跟人说这个广东话。马来西亚这边的华人呢，有很多都会广东话，什么广东话呀，除了这个华语之外，不要叫国语，因为在马来西亚，如果你说国语的话，它特别指的是马来语。你要表示这个华语普通话呢，就用华语这个词。然后呢，就是这边的华人，他们普遍来说会英文、马来文、华文，然后还会方言，比如说像广东话呀、这个福建话呀等等，非常的普遍。这个鸡啊，刚刚吃了忘说了，这个鸡很嫩，非常的嫩。但是呢，我下次再点我就会主动要求要腿肉，因为这个明显啊，就是除掉腿和翅膀，其他部位的肉相对来说没有那么嫩，因为它颜色比较偏白嘛，对吧？再下试一下这个翅中吧。这一回我来，这个翅中有点滑了，夹不住啊。而这个翅中呢，我来蘸一点这个辣椒试试看蘸点辣椒。它这个辣椒的这个蘸料，呢，还真的有点辣，里面放的应该是指天椒了。好的，再来试一下这个羊角豆。羊角豆好吃，它这个表面上有一些什么，这个一丝一丝的，这什么东西？待会来问一下。你要可以请教一下，这个上面这些是什么吗？这个是鱼吗？鱼干吗？不是，这个是小洋葱。小洋葱，是炸蒜。这是炸过的洋葱，都是炸过的谢谢油炸过的大蒜和洋葱，很香，特别香。我下次回到家，我也来试一下就是把这个洋葱给它炸一下，还有那个蒜末给它油炸一下，特别香好吃，而且这个分量也蛮大。
最后再来试一下这个河粉看啊，芽菜鸡河粉嘛，那这个河粉自然也是少不了的，那多多少少我也是尝两口，但是我不会把它吃完，因为吃完的话呢，我的血糖可能会飙升的厉害。这个河粉啊，可能我太太喜欢，我不是很习惯这种味道。但是它的汤很鲜，河粉的汤特别鲜。它这个河粉的汤哈，我喝起来好像还会有一种这个海味在里面，好像什么虾呀、鱼啊之类的这个味道。这里面应该不只是鸡汤吧，是不是？还放了鱼啊？是海鲜，是不是有放鱼啊？什么酱鱼仔啊？哦，酱鱼仔哈。哦，没有原味的。我怪不得我知道有鱼味在里面。这个是鸡丝河粉的汤来的，这个不是鸡汤。不是鸡汤。鸡饭的汤有另味的。哦，行，谢谢啊。对嘛，我就说知道有鱼味嘛。它里面说放了什么江鱼仔啊，除了鸡骨还放了江鱼仔，放了其他的什么。这个再来两口就算了。这个河粉反正我不是特别吃得来了。不行，我要再试一下他们的那个油饭。这个汤好喝，汤比这个河粉好。我下回如果说我就来一份这个河粉的汤，我不要河粉行，下回。好的，这个就河粉 finish， 剩下这个里面就不吃了。然后回到这个香菜。这个香菜的味道比较重，里面还有一点点的这个黄瓜。老板，可以帮我再加一个那个油饭吗？没问题啊，因为我都想试一试，好不好？所以这个没有吃完，不要怪我啊。这家店的这个老板这个招呼啊，非常的热情。很会做生意啊，那我相信这家店以后生意一定会好。谢谢，多少？您的。没问题，你去忙。好，再来试一下，试试这个鸡饭的饭啊，油饭，看看味道怎么样。这个饭比河粉好吃，我下次来啊，我就点一个套餐，但是呢，我不要河粉，要这个米饭，谢谢。然后这个油饭还配一个汤，那好吧，等一下就看他这个最后结账多少钱。反正这个整体上呢还是非常的满意。除了这个河粉的味道啊，我不是很吃得来，其他的通通都是 very good。好了，基本上吃完了。这个萝卜汤再喝一下。这个萝卜汤跟刚才那个河粉汤呢就不是一个味道，感觉这个像清鸡汤。好吧，吃完了。Finish， 我去前面结账，看看这个总共需要多少钱啊？去看一下。好的，来看一下它的这个价钱啊，总共是30块钱。那其中这个套餐呢？就是芽菜鸡河粉的这个套餐，16块，羊角豆10块钱，油饭4块钱，所以呢，总共是30块。那这个价钱怎么样呢？那也欢迎这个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啊。那因为我是今天是专门多点了一些啊，因为正常来说呢，点了河粉就不会再点这个油饭，你点了油饭就不会点河粉。那因为我今天是想
各种的这个味道都试一试，所以就会点多一点。那平时来说呢，10几20块呢也是能够吃饱的。好，那今天这一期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拜拜。